来新玩具，今天咱们来玩这款应该算是理论上正经的第四方产品啊。正经的第一方塔卡拉托米加上正经的第三方铁技巧共同推出的1+3正经第四方，完全没毛病。为什么要说正经？其实咱们普遍认为的所谓这些第三方啊，实际上是没有版权，等于是同人系的作品吧。而正经的官方授权第三方，其实是像30啦、铁技巧啦这些，但是他们一般来说啊都不会授权这种变形的结构。那现在有了 TT 社的官方背书，而使用的是之前铁技巧出过的这么一款不可变形的可动人偶造型的热破，共同推出的这款可变形的成品机甲。哎呦我天哪，好难说。盒子外包装并不大，小巧玲珑，外包装峰会直接是实物的照片。后边这里是大范围的可动展示以及武器搭配的噱头，还有车型全搭载的效果。官方产品啊，大家最关心的应该是哪儿出的？这一款中国代工，应该品控能保证一些，但是材质嘛，你猜？当然正经的3C 版本，2份说明书，1式中文。我们来看玩具的实物吧，现在也算是全武器搭载的这么一个效果，其实感觉有一点累赘啊。裸车状态下，其实特别会让人联想起来小时候玩的4驱车，当时有一款红色的巨无霸，跟这个感觉特别的相似啊。拿起来分量是很重的，别看它的个头不大，因为身上也是融入了不少合金的零件，全身的零件几乎都上了漆面，所以对着光看闪闪亮亮的，特别有质感。透明玻璃做的车窗，前面印刷着汽车人的 logo， 而且这一块引擎半露出来的这种风格啊，很有韵味。后边这个地方的大翅膀也有透明件嵌进去的这种质感，效果非常棒啊！全身的这种金属漆的涂装细节点缀出来。不过也有人说这一块是不是没有盖板遮的，就感觉会有一些镂空的味道啊。其实说起来嘛，一个赛星形态的车啊，你对它的载具形态要求也别太高了。底盘来看，其实填的还算满满当当。这一边侧面的这个烟囱、排气筒吧，其实很有热破的代表性啊，这回涂装做的也是很精致的。后面这里看2个大脚板，中间的脚踝关节这里全部都是合金的零件，所以下半盘的配重也增加了一些的重量，站立还是挺稳固的。变成车型，如果扣子都到位的话，其实一体性还是不错的啊。车型的长度不算尾翼的话，大概17公分左右。塑料的轮子，变形到位的话，4轮接地推车滚动特别的丝滑。那我们也是进入这一款非常好玩的变形过程。理论上大家都会认为漫画造型的热破，人形的要求会很高嘛，变形应该会很复杂，但是没想到这回的变形难度算适中级别，但是有一些结构特别的棒设计。首先打开这2块肩部的零件，下方这里有一个细小的卡扣，它是掐在这个位置的凹槽里，用这个小扣点连接，所以当你逆变的时候啊，小心一下，这个地方会特别的纤细。好在呢，这一次热破你看似是上漆，这个料子的韧性我测了一下还可以啊。把这2块盖子翻开之后，我们翻个个儿。在这个位置有一个连接的插扣，顺着这里抠开，两边都打松，然后通过根部这里的一个双段关节，我们往外撇一撇，撬开。可以看到肩膀这个关节的金色零件，这2块是合金的。然后把轮子转一转方向，其实仔细看，这个轮子是2个半圆套合在一起的，我们把它搓开缝隙，扣一下，就分开了。然后顺着中间这里的一个转轴往后旋转，再折过来。根部这个地方折过来的同时，就有一个畸形的卡扣，又不是正方形的。好，把它扣一下，两侧同样掰开对折，在翻过来的同时，把轮子转一下，把这2个半圆扣合在一起，结合住，形成背部的一个特殊造型。然后把这个双关节再压一压，完全折到底，这一块回归盖上来，这半个轮子就专门露出来这个半圆边就好了，后边的空间留着收纳。接着把这个盖子严丝合缝的填起来，那这块肩膀的装甲我们就变形好了，非常漂亮的一个曲线，包裹下来以后，整个的缝隙对特别的规矩。哎呀，好久没在官方的产品上边感受到这么漂亮的这么一个结构啊！很巧妙，半个轮子半隐藏收纳一半，半隐藏包裹在肩头的这个高耸的肩膀上边，而且精度没有问题，材质没有问题，很爽。接着下一步，把车头立起来，侧面这里有2个深红色的小盖子，我们把它拨开。小臂这个地方的插扣顺着这里打开，胳膊的关节撸起来，然后看这块的手臂背泡。顺着这个地方打开里边的卡扣，一个 Z 字折叠，注意侧面这里的一个倒角位置，挪一下，我们把它翻到正面来卡住。这边也是抠折，让出来后边的倒角，
用这一块卡住，然后顺着这一块二头肌的关节旋转一个90度。下一步顺着尾翼这个地方往起翘，这里边有2个大的叉扣啊，整个的拉起来这一层，然后左右又是一个 Z 字的外翻，把翅膀扩宽，稍微的掰一掰腿部，中间有一个大的叉扣打开，然后在这个根部的位置有2个小的叉扣，是固定中间的这一块，把这个位置脱开。整个的车窗翘起来，这个位置小心一些啊。根部的这个轴是一个透明的零件，而且在穿轴的时候避免不了会出现一些白痕，小心为上。然后整个拉开，这个窗户里边是有一个滑槽的，把它拉出来，这2片左右张开一点点。下一步的顺序，我个人建议不要按说明书那个来啊，先把侧面这里的一个卡扣打松，然后把脚踝放出来，旋转180度，挪到下面去。然后打开侧面这一块的合金零件。起初在看到官图的时候啊，我感觉这一块的变形步骤结构有一点点危险，但是发现实物拿到以后啊，这2块上下的橙色零件其实都是合金的材质，所以还是挺安心的。这个操作的过程中，我们需要把这一块外甲整个的拉到头，然后把中间的这一根放在大概中间的位置，脱开根部的固定卡槽，然后往下旋转，再同时的往下倒。现在在中间这里看到有一个环状的结构，这里边有一个锁扣，脱开的这些位置。从侧面看，整个的大腿拧180度，根部是齿轮关节，同时这一块下边也就滑下来了。推到外侧来，这一块的锁扣先跟这边贴住，再把小腿里边有半个大腿的零件，双关节翻起来。翻过来的时候，这里会有一个扣子，顺着这个滑槽滑进大腿上半个，同时再把这一块的边缘锁上。一起进行，那大腿现在就固定起来了，而且还挺稳定的。你别说这个结构啊，有点意思啊。这块的变形很有趣，这个想法之前的结构基本上是没见过的，所以也算是一个很创新的设计。我相信很多喜欢玩变形金刚的朋友们，最大的乐趣就是这种奇思妙想的结构，让你完全想象不到这块零件是如何转换的。但是这次的这个操作过程其实也并不复杂，所以呢，它是那种既简约又好玩的美。减法设计的魅力吧，也是啊，稍微有一点紧，把这个滑道拉开，拉开之后把中间的这一节脱开扣子先，脱松，让它可以来回的旋转，接着大腿顺着前方往下反转，这块就落下来了。搭好之后，这边先锁上，小腿中间的双关节，把这下半个大腿拉出来，再顺着滑槽把这里边全插住。哇，妙啊！再来看这一块小腿的变形也是很简单的，我们把它整个的翘起来，顺着这一块的关节，然后把这一块的烟囱90度再往上翘，根部这里会出现一个双段关节，腾出来这些空间也是为了让这个轮子的位置顺着这个双关节卡过来，然后往回收。注意看侧面这块的拼图线，哎，折下来，让这个缝隙完全对住。这个是让强迫症非常满足的。扣子在后边金色的边缘，我们把它插上。对准，那小腿的这一块也就变好了，就这么简单的一步操作，其实就是挪了一个零件左右的这么一个开关位置，但是拼上去以后，这个小腿圆润的感觉以及缝隙对得这么准，就很爽。接着 Z 字折叠这一块脚踝的关节，但是有一点我个人感觉不太好的是啥？脚踝这个关节是悬空的。我之前测试了一下，我说是不是这个零件装反了？我还专门把这个零件拆开过。这里边有2颗螺丝，把这个盖子卸下来。我的理论上想是卸下来调一下这个轴的位置，但是没想到前方这个零件根部是一个铆钉穿进去的，所以当你自己去卸这块小腿甲的时候是打不开的。所以呢，我最后只能用着韧性把这块别开，把这中间的3个圈全部卸下来，这2个尼龙圈和中间的合金圈。所以中间呢是靠着韧性把它撑开的，就可想而知，我测试相当于测试了这个料子的韧性啊，就拆完了之后没有发现任何的白痕。你想这个圈有多宽，你要把它整个的拨出来，用韧性把它别开，竟然没白痕，所以很好。也是经过那次测试之后，我发现如果把这个脚踝调转180度方向的话，它这一块是可以贴得很紧的，就腿变成了这样的形式，就没有这种悬空的效果了。但是呢，你在车型状态下，侧面的那个扣子是够不到的，所以呢，它这个就是这么设计的，并没有装错，也是等于在人形状态下稍微的不好看一点点吧。
另一条腿继续变形。可以看到层次非常的丰富，而且变形的过程并不复杂，转动的步骤基本上所有的零件加起来不超过10个步骤就可以全部变形完成，做出来这么漂亮的2条腿，再次称赞声妙啊！上下两半都变形完成，我们最后来看这个腰部啊，其实这一块是感觉比较危险的，拽着胯以及腋下的2个地方拉长它，中间这里是有一个滑槽的，拉长以后翻到屁股甲这边。根部这里其实是有一个葫芦状的滑扣，这个地方的定位点啊，感觉很硬。第一次掰的时候会特别紧，但是不要抠着侧面2个腰带往下滑，这里边是可动的关节，很纤细啊，小心一些。嘿，2段的滑动一定要把它扣到底，这块缝隙对起来。所以腰带这个位置是这一款的难点，也是它最危险的地方。这一块的葫芦锁太紧了，你操作的过程中不好操作。边缘的这一圈带子又太细，而且这2根带子和中间这里不是链接的，它是侧面这里的一个 C 型，在最前方这里还有2个独立活动的前裙甲，所以这一块的根部这个穿轴是非常危险的，这里要格外小心。下面的一步操作，顺着这一块的顶盖根部的透明转轴，我们把它旋转180度，这里也要小心啊，透明零件根部还是很脆弱的。然后整个的上半身顺着刚才我们抽拉出来的这个关节啊，腰部不动，胸口旋转180度，肚子中间现在是空的，我们把这一块的胸板拉出来，根部这里有一个抽拉的滑道，把它拉松，旋转180度拧下来，这块中间的滑槽也是一个合金的零件，可以看到，把它稍微的折起来一些。然后根部这个地方又有一个转轴，顺着这里，双关节继续往前搓，把这个胸甲拢起来。这个时候再往回推，黄色的零件根部这里有2个插扣，顺着里边这2个洞，把它扣进去。腰部的这块腰甲呢，我们把它回归过来，填补住中间的这个窟窿，哎，完全的盖住，还隐藏了这一块引擎的部位。这下方这里有2个插扣，注意和腰部进行连接插合，全部钉上。上方这里掐正了，哎，胸部和腰部这一块就非常的完整了，而且很结实啊，密合的也相当的好。脖子的根部往前折一个30度左右，因为你在变成车型的时候，脑袋是后仰的，后仰过去才能把这个面雕用这块副甲完全的盖住。最后翻到背包来，下边的这个透明驾驶舱其实就是横着的。刚才我们已经抽拉出来了这个轴，顺着这个地方往上折，根部这里有一个大的方孔，我们把它插上，钉上去。然后这一块一个双段关节进行 Z 字的下折夹合。那么这一款 AMT 的热破我们就变形完成了。哇，这个过程真的非常的爽，除了腰带那一块往下滑动的时候有一些卡手之外，不好操作，其他的地方变形结构可以说是一马平川，整体的变形步骤并没有多少，而且在很多的结构之上能感受到设计师的一些巧思，就是简单的操作过程就能实现非常棒的2形态效果，夫复何求，是不是？而且帅气的颜值之下，非常精美的涂装。整体的一个做工质感是相当优秀的，该用合金用合金，该用韧性用韧性啊。最惊艳的这一款面雕，完全继承了铁机巧的那种美术风格，相当帅气的一个脸型，漆面精美的涂装，以及每一个零件上边几乎找不到水口的这种工艺啊，做出来也是非常精湛的。虽然有一个夸张的翅膀，但背包一点都不会显得厚。后边这里有一个透明的车罩子啊，等于是填在了这个位置，也起到了一个斜坡的效果。半变形的轮胎夹在了中间，当了一个垫层，就是理论上你可以把它当成一个减震的作用，也是很合乎情理的。背后这里的造型非常的漂亮，同时小配件的通讯器还可以通过这个插口固定在后背，起到一个装饰的效果，也挺好看的。翅膀这一块可以来回的调整角度，根部有双段的关节，头部球形关节来回的活动旋转没有问题，而且变形的需要啊，脖子根部这里其实还有一段的转轴，所以可以抬头低头，幅度还是挺大的。打开一侧的翅膀，肩膀360度的旋转没有问题，但是这个胳膊肘吧，个人感觉稍微有一点松，
前后这里活动有独立的蝴蝶关节，平举的话，这样90度是完全没有压力的。肩胛这一块其实也是独立的活动范围。二头肌变形的需要，来回可以旋转。金色和柠檬黄这两个颜色起到了一个区分的分色效果，也是很好看的。胳膊肘两段关节屈臂的幅度非常的大，而且这一块的金色合金零件起到的一个点缀效果也是非常漂亮的。手腕左右可以旋转。四指打开，握枪的时候是从前往后插的这么一个插扣，四指再进行固定，其实还是挺稳的。腰部左右旋转360度也是变形的需要，同时腰部这里有一点点的弯腰活动范围，上半个胸口的位置其实还有一个联动的弯胸，背后的这一块车窗玻璃那个滑槽的转轴会跟着联动，所以弯腰的幅度两段关节加起来还是挺大的，而且这个联动的效果很带感。胯部这里打开裙甲。合金的齿轮关节前踢的幅度非常大，后踢也完全不会干涉。这里边是大块的合金，掰起来很爽。侧踢就没有齿轮了，但是转轴支撑力度也能折到90度，稳定性还可以。大腿根部的这块转轴左右有一定的旋转范围。屈膝一段关节大概折到100多度啊，看着这里边有2段转轴，其实这个是后边的半个大腿的变形关节，而且膝盖位置也是大块的合金零件。脚踝2大块合金，左右接地整脚面没有问题，前后活动也有一定的范围变形需要，而且这个脚底的刻画非常的漂亮啊，涂装的层次感罗列的很精美，而且这一块的烟囱顺着腿部的造型连通到了这一块90度旋转下来的排气筒，很科学，很合理。膝盖甲这里为了调整造型也是可以单独进行翻动的。武器配有热破标志性的一长一短2把枪，圆具在安插的时候需要把手腕横着转90度，顺着这个开口脱开，然后顺着这个转盘滑进去。拆和装都是挺轻松的，涂装造型做得非常不错。透明材质做的锯片有一个渐变的银色喷漆，旋转起来非常的丝滑，而且你可以把这个盖子打开，把中间的锯片取下来，掏出2把大枪进行合体，把这个枪管抽的拉出来。这一块往前翻，另外一把小枪把这2个小翅膀往后折，后边的这一块拉长，再从这里前后插入，这个孔槽插进去以后，这俩小翅膀和缝隙这里贯通起来，拴住。前方的这一块，我觉得拉下来你当弹夹也行啊，也可以把它折叠上去进行收纳。所以理论上你叫它热破也好，补天式也好，我觉得都无所谓，但如果叫它舰长，我觉得会更加的合适。变成人形到头顶19公分左右，所以如果按尺寸或者零件数来说的话，这一款1100块左右的预定价格，其实相对来说价格稍微的有一点高，但是看在这个精良的做工以及大量的合金件融入，又是一款新系列的主打产品，我觉得这个价位其实是完全可以接受的。而且据听说这一款刚刚上市的现货就已经开始炒了，可能现货的价格在1500到1600块左右，可想而知啊，这个东西市面上还是非常受欢迎的，也确实从侧面印证倒爷的眼光确实火辣，这一款的产品素质相当的高。就我个人评价，如果把它和 MP 一起评价的话，我觉得这个 AMT 就光热破目前玩到的这种素质啊，是要比 MP 出过的这些产品素质要高出一截的。这个话我觉得一点都不为过，起码全身上下没有任何的偷胶空洞，合金材质，一体变形，整个的一个用料质感、涂装、漆面造型等等等等一系列的工艺水准啊，这个我觉得就属于那种收藏级别的模型。如果你把玩的话，其实裙甲这一块会很危险，而且身上这么漂亮的漆面来回把玩蹭漆的话，这个就得不偿失了。怎么说呢？就是铁技巧升级版，你对待铁技巧的产品是什么态度，对待它是什么态度就行了。只不过它比铁技巧多一个完全变形。和当年 SXS 的这款热破对比一下，其实 AMT 是要高出来一个头的，而且整体的做工质感明显要高上一个档次。毕竟这个玩意儿当年才多少钱啊？我记得原色版本有一段时间特价2张都不到啊。但是这一款其实我个人来说也是很喜欢的，当年的设计也是惊为天人。整个的一个人形把控、美型度、纤瘦的身材、细细的腿，谁能想到它是一款可以完全变形、一体变形成一辆非常不错、包裹度、完成性都很好的一辆热破的车型？哇！当时来说，这个东西
真的人形特别的好看，车型也有模圆，但是这个变形过程也是挺麻烦的，并没有 AMT 这一款的设计来的这么直截了当。当年的 SXS 和 MMC 之间，我为什么卖掉了 MMC 又翻回来买了 SXS， 也是因为当时看中的是这款的人形。MMC 的那款变形手感可能会更友好一些，但是人形来说我更喜欢这一款，所以后来呢也是把这款失落之光的配色啊就专门收藏了起来。但是时隔这么多年，今天也是再次玩到了 AMT 的这款热破时候，哇，很震惊，很震撼，太牛逼了！可以说呀，好长时间没有对一款官方的产品这么的大肆褒奖了。上一款应该还是 SS86的擎天柱啊。所以呢，其实你可以发现，官方每一年或多或少都会有一些压轴的拿手好戏出来，它总会吊着这些玩家们不愿意让他们撒手。虽然说如今的官方并不会像早年间大批量的出精品了，因为毕竟那个年代电影的热潮把这些热度再次带起来的时候，它必须拿出来产品的诚意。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曾经的那个时代啊，不论是哪个系列，你都会发现精品和渣品率啊，其实的这个比例是相当夸张的。有可能说7%到80%的精品模具，捎带着20-30%的垃圾。很多朋友们也都说补全角色也好啦，补足编号也好了，将就着就那么收了。到后来呢，慢慢这个比率就变了，尤其是从 FOC、TFP 末期的野兽猎人，电影这边的4-5，经典线这边的合体战争什么的 ，MP 这边呢22之后的风向也变了，开始了这种3.0的风格。其实我个人来说，真的不是很能接受。但是这一款 AMT 的热破让我回味起来，这个的变形设计感觉很有2.0MP 时代的那种味道，而且整个的一个做工材质又是达到了现在的一些工艺要求和水准，又让铁技巧的一些优点在这款产品身上得以呈现。所以我说啊，其实如果你是预定价格的话，1100块左右拿下这一款热破，其实一点都不贵。你别忘了，它是手握2个版权的东西啊。但是你望着现在炒起来的价格啊，我个人是不建议追高的。所以一款代表了设计、造型、工艺、涂装各方面做工水准的集大成之作，目前变形金刚这个 IP 之下，正版玩具里边最高水准，价格合适，闭着眼入就对了。而且这一款目前已经预定了今年的年度产品。开年就是好东西，太棒了！最后总结陈词，还是那句话，这个是真棒。MP 的产品如果款款都有这个水准的话，我何至于出坑啊？你这个人就是毒的很。那么大家觉得这款产品做的如何呢？欢迎在评论和弹幕留下你的观点。这期咱们就玩到这儿吧，下课。